鹿谷乡永隆地区人口老化严重，有鉴于此，透过乡长邱如平与地方各界人士大力奔走下，也成功结合竹山旧船医院与社区成立西吉乡农长照站，让地方长者获得妥善关怀与照顾。我们永隆村的话，65岁以上的长者总有超过400位，啊，超过400位。那我们这一次办理这个西吉乡农长照站，很感谢秀传给我们很大的指导，然后我们乡长还有各级的民意代表都非常的支持，所以我们现在在设施方面已经完备了，让老人家来这边可以跟一些邻里来联络感情，做做一些活动。面对高龄化社会来临，长照服务不可或缺。竹山旧城医院也表示，会极力配合政策，协助各社区成立关怀据点，照顾长者。我们也知道，南投县的关怀据点，其实在大家努力下，我想现在的涵盖率其实是算蛮高，但毕竟还是有很多社区里面，我想在这一方面，那我想大家还是没有，所以我想大家只要整个一个竹山次级医疗区里面有需要的地方，那只要合适的场所啊，合法的场地，那我想到我们都会一起来配合。永隆社区西吉乡农长照站的揭牌，县运黄东浩也特意出席活动，感谢各单位的用心，让地方长者因此受惠。今日是咱鹿谷乡永隆社区哈长照的揭牌啦哈。虽然咱永隆社区成立了有较慢哈，但是目前成立起来的人嘛上济啦哈。而且咱嘛真感谢咱社区哈所有的志工伊甲秀团哈。等于县院长长期来对鹿谷乡乡民的照顾，而要活就要动，所以县院吴瑞芳也邀请长者们能多加前来据点，参与各式有益身心健康的活动课程。我们很感谢我们鹿谷乡乡长哈，还有那个秀传医院县院长哈来主办哈来促进这个关怀据点哈人家接个进嘛哈每个礼拜有2天哈。24哈都在这边哈，关怀据点这边上课哈。希望讲接下进嘛哈，这关怀据点哈，会让天天来这上课，大家聚一聚。县院友好也期待在永隆社区西吉乡农长照站启用后，能大大造福地方长者，让他们身心更加健康。那一直以来的话，我们的长照还在这个西吉的一个长照站的一个这个项目。它一直是我们现在在积极发展，希望能够让我们社区的长辈能够热火很重要的一个项目。在这一次的这个长照站的揭牌，在永隆社区未来可以带给许多长辈非常热火非常好的一个社区的一个环境。它也居住这次的话揭牌圆满成功，它对于我们地方长辈就是一个重要的一个照顾的里程碑。议长何胜峰感谢各界的合力，促成永隆社区长照站的成立，也鼓励长者能多多前来长照站参与活动，预防及延缓自身老化退化的情况，让身心更加乐活。记者卢玉凯鹿谷采访报道。